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睇今期嘅生活调查团，我系子文啊。嗱，细细嗰阵时咧有一个绰号叫大眼仔，但唔知点解越大个咧对眼就越细。咁啊，借呢个机会叫做识咗唔少女，咁啊好多朋友咧就想达到呢个大眼嘅效果啊，纷纷戴上呢个大眼仔嘅。咁其实咧大眼仔俗语咧就叫做系美瞳嘅，身边好多人就戴美瞳，但越嚟越多人发现啊，朋友圈啊媒体都话美瞳又伤眼又甩色，到底呢个谣言定真相咧？仲有人话广州十个靓女九个美瞳，到底系咪真嘅咧？我哋马上去调查一下啦！大眼睛，系啊，有啊，冇啊，有傻的，挺傻，太过。今日我哋嚟到咗充满潮流气息嘅步行街，嗱嚟到之后发现咧，真系当之无愧嘅潮人集散地啊！周街都系靓女，佢亦都表示曾经或者依家系戴紧美瞳嘅。嗱，近年风魔时尚界嘅美瞳到底系何方神圣呢？应该头盔啊，睇上去咧闪好多啊，眼睛睁大。美瞳又叫做有色隐形眼镜、美容片或者彩片。最早的彩片是为了帮助眼睛受伤的人去遮盖眼睛瑕疵而发明的，后来广泛应用到电影化妆当中。随着我们生活日益丰富多彩，美瞳以其独特的魅力慢慢渗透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它不再是普通传统的隐形眼镜，局限于矫正视力或者是遮盖瑕疵的功能，而是成为了时尚人士打扮自己彰显个性的个人化妆用品。如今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开始将他们心灵的黑色眼睛变成了沉迷的绿和迷幻的紫，但是美瞳是不是可以从而佩戴的呢？所谓美瞳的彩色隐形眼镜不仅仅是鱼龙混杂，在美丽的诱惑下还潜藏着巨大的安全隐患。美瞳镜片呢受了高温烘烤，在眼睛当中就化掉了哈，导致了失明。美瞳掉色对眼睛的危害极大，在购买和使用美瞳隐形眼镜的时候，您都得留个心眼儿，否则呢不仅会受骗上当，而且有可能会伤害到自己的健康。接二连三的美瞳伤害眼睛的新闻令众多贪靓的靓女陷入了极度恐慌之中，咁到底点解令人美丽嘅天使瞬间变成魔鬼呢？质量差咯，戴双眼咯，即系听讲唔系好好咯，都因为有害啦。睇下微博话有啲戴到只眼都坏晒啦，眼睛会红咯。如果严正规嘅美瞳嘅话咧，佢通常嚟讲嘅话都系表面冻色上去，而表面冻色上去嘅话咧，同样亦都系有三点嘅害处嘅。打点嘅话咧，佢会比较容易甩色，而甩色嘅话咧就容易导致感染咗眼睛，产生炎症，特别系损伤到局膜。原来咁得人惊噶，罪魁祸首就系你啦，劣质美瞳。嗱，据了解，我国允许出售美瞳嘅机构只有2000家，但系经过栏目组嘅调查发现，居然发现广东省可以买到美瞳嘅地方都已经超过2000间啦，其中又有几多间系劣质产品？佢哋又会俾贪靓之人带嚟乜嘢伤害呢？你有美瞳吗？那个今天有掉痣啊？有吗？一对一对，嗯，这个没有中文说明吗？啊，没有中文说明吗？我全部一本正好的吗？看不懂哎，看不懂，我给个。隐形眼镜早在2003年已经被我国列为三等医疗器材。我国明文规定，从国外进口的医疗器材如果要进行生产和销售，必须是经过国家食品药品监督局的检测以及审核，通过测试之后，外包装必须标明明确的中文指示、生产日期、生产厂家以及是药监局的注册号。如果符合以上条件的进口商品，那才可以在国内销售的。你这怎么按度数算的呢？你这个度数它很好的吗？什么度数基本上可以戴的吗？啊，所有的度数都可以戴这种吗？可以戴。反正这个不需要配度数的。度数是要的，你就一般拿一个形状就行了。類似你呢種頭先所講幾種情況嘅話咧，我哋係嚴格嚟講係唔建議咁樣做嘅，因為所有嘅美瞳嘅話咧，都要必須要經過眼睛嘅一個健康檢查，睇下佢適合戴，適唔適合戴美瞳，以及適合戴邊一種美瞳。這個沒有質量問題嗎？沒有，這個你放心好了，沒什麼問題。我賣了這麼多，應該賣眼鏡相關的應該都有證書吧？你看，因為眼睛問題還是蠻大的。你這個隱美瞳隱形這個是。不要的是吧？不是，因为工厂里面它直接有证书的嘛，是不是啊？它生产的时候就有证书了，你还要你卖的时候没什么关系。
首先嘅話咧，美瞳嚟講嘅話咧，一定要經過醫療器械認證，確定咗佢適合佢有呢個權利，有呢個權限可以做嘅。呢個第一點嘅。第二點嘅話咧，一定要係正規嘅眼鏡公司經過專業嘅一個檢查，睇佢適合戴啦，先至可以驗配嘅。因為美瞳嘅話咧，唔係每個人都適宜戴的。都一樣嘅價格嗎？價格差不多。都70多块是吧？你375，给你350。虽然街边的美瞳的确是比商场入边的美瞳便宜不少，价格从40到100元左右，而且又经过卖家保证绝对没问题，这种零门槛的无牌经营、无经营许可、无中文说明的三无产品，是不是真的好像卖家所说的那么安全呢？首先先来看看这个眼镜，这只的话是在一般的格仔店上拿回来的，咁我哋嘅話咧，接住落眼嘅話，將佢放喺依個酒精入邊，依個水入邊睇睇。咁我哋接住落嚟睇翻佢。接住落嚟嘅話咧，我哋通常嘅正規隱形眼鏡，經過國標嚴格醫療器械認證係合格嘅產品嚟嘅，我哋就會將佢放翻入嚟。好啦。好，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嚟睇睇依只山寨版嘅隱形會點樣啦嚇，我哋攞支面先。大家有冇發覺佢係啲綠色嘅？呢只正規嘅隱形眼鏡，我哋同樣都係呢度嘅。大家有冇發覺係完全唔會綠色？经过实验，劣质美瞳是这么得人惊的，山寨美瞳镜片是含有色素，而这种色素就是直接印在镜片里面的，如果生产技术不过关的话，日后这种色素物质脱了就会伤害你的眼睛，而色素有可能会导致过敏，还会导致角膜炎，而结膜造成刺激引发炎症。劣质无牌镜片由于色素未经政府相关部门批准，工艺粗劣，都可能加劇對眼部相關並發症的發生，就是想想都令人害怕。所有正規美瞳的話，它全部所採用的都是深層夾式的設計來的，而深層夾式它的設計主要有三點的好處的。第一點來說的話，它首先它不容易甩色，不容易甩色的話就不會感染到眼睛的。第二點的話，它的著色效果會比較好，令它佩戴起身的話那種立體感、色彩會比較真實亮麗。而第三種來講的話，它對眼睛會有一定的一個保健作用，就不會導致眼睛產生炎症的。正規的美瞳是採用三文治夾心技術，確保色素不會直接接觸眼球，從而防止色素脫落雙眼的。這種技術將色素安全地隔離在透明鏡片當中，而色素層是不會接觸眼睛，杜絕了色素對眼睛的傷害。所以奉勸各位觀眾，要戴美瞳肯定去正規的眼鏡店，但是無論是不是美瞳，一律都不要戴超過8小時。而另外美瞳的佩戴都要注意場合，因為的話它美瞳的工藝設計的原材料是硅膠來的，硅膠的話是不可以移到溫度熱的，不可以移到熱的東西，如果溫度過高的話，容易導致它那個原材料會產生陽的跡象，從而會傷害到眼睛的。就說了，手黑人的第二方面也是女士最關注的地方之一，所以很多朋友選擇做指甲油，覺得手上沒有裝飾，沒有修飾就周身不自在，但我聽說日日塗指甲油會戰癌的，哇真的很得人驚，到底是不是真的呢？塗指甲油對人體有什麼傷害呢？我們馬上去調查一下。很多，我脚趾，哇，我个人可能比较少，我脚指甲，但手指甲就没有，我某残，我手残，没有。我现在有很多学生或者其他的，他们就比较多，很多。我经常看到他们会变换不同的指甲，然后我的同事也会有，他们就会贴很多美甲的那些，对对对对，然后。很长很长，真的估不到搽指甲油的靓女真的挺多的，纯色的、无色透明的、还有镶钻闪光的、五彩亮片的，真是硬沙年就赢了。看来这么多靓女绝对不会放过任一个令自己变得靓的细节。指甲油的由来可以追溯回公元前的6000年前，当时埃及艳后将一些指甲染成金色，当作通往西方极乐世界之路。现在我们手上面和脚上面涂上指甲油，只是公元前3000年中国人发明的，当时它是为了显示一个人社会地位的一种方式来的。15世纪明朝一个手抄本曾经讲述到，当时黑色和红色是皇族的象征，
咁多年过去啦，指甲油呢样嘢随住社会嘅发展有咗更多嘅种类同埋样式，亦都导致咗指甲油出现咗好多问题。警惕劣质指甲油给身体带来的伤害。小店中售出的指甲油到底靠不靠谱呢？市面上的指甲油有66%含有环境荷尔蒙，其中卫生署规定禁止添加的 DBP 还有 BBP， 被验出来的浓度比标准值高出数十倍到数百倍都有，造成所谓的乳癌啊、子宫内膜癌的风险还会相当的提高。像我们一般的指甲油哈，它一般呢就分成两项，一份呢是那个油，那个什么油项的，就是主要里面主要是溶剂，溶剂里面呢，比如说那个乙酸乙酯和丙酮啊，像这种的话，它是刺激你的那个神经的，就是你弄多了，你的鼻黏膜啊这些你不舒服，感到不舒服。还有呢，就是最厉害的，就比如说它里面的苯，如果是含有苯类物，还有就是有甲醛的话，这东西呢是致癌的。然后呢，它里面的还有一些比如说邻苯二甲酸酯类的东西呢，它是那个影响你的内分泌的，对女性的那个内分泌肯定是有影响的。真系估唔到，少少指甲油伤害力竟然咁大。指甲油系咪真系咁得人惊呢？佢到底对人体有冇危害呢？为了更加了解指甲油对人体健康有什么伤害，调查员来到了广州大学检测中心，请到了检测中心的黄博士为我们检测分析指甲油有什么化学成分。添一颗指甲油把它放在一个容器里面，然后就高温消解，把这里面的有机物去除消解过后的，然后呢应该像这种像这样的容量瓶里面定溶，定溶了过后呢，然后就可以来做原子吸收，通过相关的仪器检测。经过我哋测试出指甲油嘅液体溶剂成分，主要使用有丙酮、乙酸乙酯，即系我哋熟悉嘅装修味道嘅香蕉水啦。咁仲有系邻苯二甲酸酯、甲醛、苯等等。其中邻苯二甲酸酯会通过呼吸系统同埋皮肤进入人体，会增加女性患乳腺癌嘅几率。橙黄、水蓝、桃红、金银，仲有好多都系禁用色素，其成分中含有大量可能致癌嘅荧光剂。除咗呢啲之外，喺我哋检测当中，汞的含量是不可以超过每公斤10毫克，而铅的含量是不可以超过每公斤40毫克，目的是降低这些化学成分对人体的伤害。不过从刚才的检测，我们发现送来的样品三分之二的重金属都是超标的，而且个樽身上面是没有任何化学成分指示。所以这些东西令我们很惊讶，尤其是现在一条疯狂转发的关于指甲油的新闻更加令我们不安。指甲油可以腐蚀泡沫塑料，让人看了触目惊心。从这个溶解速度可以看啊，这一种的指甲油相对来说可能好一些。哦，这个已经溶到里面去了。对。其实就是说这些，你看这些拿了这么几种指甲油，你看都可以溶解，包括比如说它的那个溶剂啊，其实主要成分还是有机溶剂。但是呢，你如果指甲油你长期使用，那指甲还跟那个就发干。原来指甲油溶解泡沫并不代表它们的腐蚀性，因为泡沫是高分子材料，有机溶液，对它是有一定的溶解性的。但我哋都唔可以掉以轻心，长期使用指甲油的确会带嚟危害，指甲会越嚟越薄，失去光泽，长期使用甚至仲会有可能令你生灰指甲添。头有啲痛咯，整过一次指甲咧会开叉嗰啲咯，整嗰啲甲片嗰啲啊，跟住咧就会嗰啲指甲会开叉咯，跟住我就唔整噶。觉得不是很干净，会有点发黄，然后可能指甲没有以前那么健康，喺手上面都唔会话感觉唔舒服嘅。买好一点牌子的啦，外面的便宜一点，然后选择也多一点。咁如果有得选择，我肯定要选择贵啲肯定就品牌噶啦。贵同平嗰啲最紧要做过之后，你感觉个质量好嘅话，你就下次就会帮衬佢噶嘛，系咪？有啲貴嗰啲服務啊，各方面如果質量唔好嘅話，你更貴咁咩都好，我下次都唔會去嘅，整翻自己感覺好。
指甲油对人体伤害咁大啦，咁大国家对化妆品化学成分都有住严格嘅限制噶。喺市场上流通嘅指甲油到底系咩材料嘅咧？我哋一齐去调查一下。1-2块钱和跟其他价格有什么区别呀？3块大瓶一点的。就大瓶一点的区别，没有其他的成分的区别。不用闻的指甲油。啊？不用闻的指甲油。为什么？哪个比较快干一点？快干了，这里面这些。外面的不快干吗？这些OPI 啊，干的比较快。你这里的 OPI 不一样吗？多少钱呢？对啊。哎，你们这个。都不标成分的，应该在这上面。哪里啊？这里标成分吗？哦，没有哦。这个有味道吗？这是什么光感加油？有没有写成分？你看都没有成分呢。什么都没。哎，你们这是从哪里过来的这个指甲油？这个我们不知道啊，这是。它是不是那个25的比6块的就对手指甲会伤害小一点呢？应该会。这种应该对手指甲会比较好一点的。那就是这种的，它对手指甲会有什么伤害吗？就是指甲油嘛，就是用也要适量，如果说用太多，那些对指甲也不是很好。哦，要适量用是吧？大家可以见到啦，指甲油嘅种类真系非常之多，质量参差不齐，而大多数都系油溶性指甲油相对普遍，而且价格非常平嘅。咁水溶性指甲油咧个量就好少，而价格就非常贵。专家话俾我哋知啊，低价指甲油一般系用工业色素，对重金属纯度系冇严格控制嘅，容易出现重金属超标嘅现象，对人体伤害都非常大。嗱，为咗健康，大家喺买嗰阵一定要多加良心啦。首先呢，就是说从你在涂指甲油哈，涂指甲油之前呢，我就觉得你最好呢，就是说还是买一些那种有保护油的，在涂之前呢，先呢在指甲上涂上一层保护膜一样东西，然后呢你再上指甲油。指甲油如果是你用完了，然后就是说要清洗的时候，清洗完过后呢，最好呢也涂上一层保护的那个油，这样子的话，这个指甲有一个保护作用。另外呢，就是说你在涂指甲油的时候呢，因为你看这指甲油里面60-70%它都是有机溶剂，那你最好呢就是说在一个通风的地方去涂指甲油，然后呢最好呢远离火源。涂了指甲油过后呢，在饮食你要吃东西这些呢，你就要特别要注意，就说呢尽量呢不要用涂了指甲油的手呢你直接去接触食物，特别是像一些油溶性的食物，比如说你吃油条啦，吃蛋糕啦，你如果是直接拿手去拿，因为你的这个指甲油里面有一些脂溶性的东西在里面，它有可能就跟你那个食物进入到你的食物了，这样的话你直接进入身体了，这样就肯定对你的健康是有很大影响的。指甲油確實對人體帶來一定的危害，去到美甲店美甲會不會也有一個隱藏的危害呢？為了調查這個美甲店的內部隱藏的情況，我們馬上去調查一下。呢间美甲卫生条件睇起身都 OK 嘅。喺美甲之前，店员先为调查员削甲，而当调查员质问工具有冇消过毒嗰阵，店员就拍住心口话：，唉，呢工具绝对系消晒毒嘅。你们这个工具是不是每一次做完之后都会给人家消毒的咧？那肯定啊，不清洗干净怎么给别人用啊？我们这边的卫生都是有经过一层一层的清洁的，反正卫生的问题是没有什么大的错漏的，你放心好了。还有啊，我觉得你们这边呢，就是价格好像都比别的地方要贵，就之前我去旁边那一家会比较便宜一点。那因为他们家的材料都跟我们不一样，他们那些材料很劣质的啊。我们这边的客人都这么说，而且都不敢用。然后呢，他们那边卫生状况也，反正也挺差的，所以肯定会比较便宜。然后现在的话呢，很多美甲店他们卫生状况都其实挺不好的。反正这个工具给这个客人用完，那个客人又立马一用了，都没有消毒。然后我就听过有些那个客人说，因为美甲还染上了性病。反正我觉得肯定是跟工具有关系。嗱，呢位店员就表示啦，大部分嘅美甲店对工具嘅消毒并冇进行好彻底嘅。如果美甲工具冇消毒，咁就好容易传染疾病啦。近年嚟有唔少嘅女士因为去美甲店而染上咗灰指甲嘅报道。
爱美之心就人家有之，但系贪靓都要自己身体健康为主噶。唔好频繁进行美甲，如果唔系嘅话，好可能啊俾自己嘅指甲带嚟伤害噶。灰指甲呢，咱们说是这个癣是吧？甲癣、角癣或者是指甲的这个灰指甲，它是由真菌或者是霉菌引起来的。如果说有传染的话，可能会在一些公共场所，甚至美容店里面、美发的地方、美甲的地方呀，它可能是张三李四都在同用一个物品、一个器具，可能会导致这种真菌的感染，因为它是可以通过这个接触传染的。指甲油和洗甲水含有一定的化学成分，无论在指甲上面或者吸入人体内都存在安全隐患，所以使用不宜太频繁。擦指甲油之前最好铺一层保护油好一点，尽量选择卫生条件好的正规美甲店进行美甲，留意他们的工具是否干净，店员有没有戴口罩。看来长期频繁的美甲确实对我们人体带来很大的损伤。其实爱美之心人皆有之，每个人都会爱美，尤其是女性，爱美是他们的天性。爱美固然重要，但再重要都重要不过我们的身体健康安全嘛。好了，我们今期节目就到这里，这么多朋友不要忘记通过微信参与我们的互动环节。好了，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拜拜。